正面已经没有任何光波拉的一个视野，这个大龙已经进到斩杀线，微微稳稳的沉下来以后，正面想要留人，皮皮卡这边可以留住几个，妮可过来踩刀，哇，林伟翔又是倒在了杜莫尔的一个伤害之下，后方的一个剑魔虽然在单砍 trigger， 但是皮皮卡过来保，最后夜蓝妖虽然剩到三个人，但是战场已经被清扫到只剩下杜英币一个人存活。中后压力，大招先调整位置，但是还是没有脱开距离，闪现完以后被牛头跟闪，怎么 trigger 前面感觉有点神闪了，倒在了刘青松的一个点火之下。看一下小东北的后续位置，剩下七弟，但是已经被逼到了一个绝境，林伟强点掉了这个人头，太微观之进去以后，海克斯终于坐下来，但是这边还有凯南的一个天雷，方霸这波有机会打出完美团吗？现在一个人都还没有阵亡，顺利的处理掉了瑞尔以后，只有狼形的青钢影爆出了自己的一个赏金。小东北这波回到泉水里面，狼行进来想要拖延一点时间，但自己哎出来的时候刚好杀到一个进场的一个牛头，瑞尔皮皮卡进场一技能爆的相当的一个不错，凯南这波大招没有电出来，是打一波亚雷，后方 Trigger 直接找到一个突入的一个机会，收掉了 double kill。下路推进来大龙 buff 还有最后的几秒钟，但就是几秒钟把下路的高地塔给推掉了，闪要开车，这波看小猪的大招来了，但是被瑞尔挡了，先打一个瑞尔，瑞尔直接被秒了，小虎这波也很危险，被禁孤独了，但是小卓的话也很危险，卡闪现卡飞进来收割，这里的话想秒奈德，奈德有个金身，两边都有金身，秒秒，但那边的话感觉小虎的战力，小虎怎么说跳了，我干了，活下来了，奈德死掉，这波可能会被一波，这个应该是一波了，但是看一下很肉很肉的三六九，太笨重了，被方分针。奥博这里也是不管三七二十一，直接开了。而且打得很快，杰斯有点远，想开团，小明顶一下，拉到三个人，这边睡了一下，感觉有一个机会。但杰克老师把干了四个，拉走了。这边卡扎还是杀掉了一个小炮，在恩跟杰斯转到战场，瑞兹也没了，小猪也被点掉。哇，这真是奇迹团啊！四到四个人，小明开到三个。